政府推出纠团接种，只要满30个人就可以向卫生所登记，联合医院预约接种。而目前申请的有32家职场跟2个社区，一共是有40个场次。配有疫苗厨房专用冰箱的行动防疫车也首度出发到外埔地区了。在车子上不但是可以做到阻绝飞沫喷溅的风险，配备的冰箱还设置了不断电系统，可以在不外接电源的情况之下维持冷藏温度8个小时。行动防疫车首航来到外埔马明里。行动防疫车首航。马明里的李明要打疫苗得花30分钟到大甲，这里的老人家不是预约不到就是根本不会预约，一听到里长纠团大家都响应，预约那里也没有，那里也没有，所以要跑很远。我问啊，讲啊你有住的，讲要袂咧，啊要住无，讲啊要住，要住嘛要得住啊。这台配有疫苗厨房专用冰箱的行动防疫车，内部不仅可做到阻绝裁剪者与被裁剪者之间飞沫喷溅风险，配置的冰箱更设置不断电系统，在不外接电源情况下能维持冷藏温度8小时，可以到偏乡帮忙民众接种，提高疫苗覆盖率。疫苗都数量都非常充裕，所以可以完全尊重民众的需求。那纠团30人以上是要以同一种疫苗为主。台中市政府推出纠团接种，满30人打同一种疫苗即可向辖区卫生所登记媒合院所或卫生所预约接种。目前申请接种服务有32家职场及2个社区，共计40场次。新的变种病毒来势汹汹，市府也呼吁对抗病种疫苗要打。记者陈彦一、王英章台中报道。